这是个癞蛤蟆，摸就碰哦，就碰到身上长胡子。你喝别个，你喝黑味没晒过太阳是不是？这是青蛙，你抢个马大喝还青蛙？这明明就是癞蛤蟆，它的学名叫做蟾蜍。我看你龟儿笨得土还蟾蜍，你在脑壳中的浆糊，这明明就是个青蛙。你说它是青蛙，它身上为啥子这么多字字巴巴？所以说，我说你究竟不懂啊，带到狗上。我问你带多呀？你说带配两种。这个青蛙嘛，一看就火气重嘛。这身上明显长的是青春痘，神经啥看不出来，你龟还懂得医术啊？来来来，我们帮他击打。